达利家的生活再次归于平静，夫妻俩并肩忙碌，一起安装冬季取暖炉。玛利亚姆归来后，一家人开始安安稳稳地过日子。天空阴沉沉的，随着冬季的来临，气温逐渐降低，达利也要为过冬做准备了。好在之前玛利亚姆就曾几次出门收集过冬的干柴，有干柴储备，只需要把取暖炉安装好就行了。昨天朋友送来了3只小狗，达利先去给小狗喂了吃的。阿拉德很高兴，他喜欢这些可爱的小家伙。小狗能陪阿拉德玩，毕竟他们不在村里，这里每天没别的小朋友一起玩，阿拉德有时会有点无聊。为了让小狗们吃得更有营养，达利还特意去买了羊奶，用羊奶泡的大饼，小狗们都吃得津津有味。阿拉德拉扯着水管，想往空瓶子里灌水，看到爸爸妈妈不在身边，他特意求助摄影师，但摄影师还在拍摄视频，有些不太方便。玛利亚姆回来后，小院里多了一个人，家里热闹了，也更加有了生活气息。这次达利也郑重和长辈做出承诺，要认真对待妻子。玛利亚姆轻声叮嘱阿拉德，可别尿裤子了。小家伙已经很久没穿纸尿裤了，自从玛利亚姆嫁过来，便一点点教他独立上厕所，慢慢养成了自己去厕所的好习惯。看到达利又躺在那里，玛利亚姆让他起来，去把取暖炉安装好。随着天气转冷，尤其是晚上的时候，需要点燃取暖炉，阿拉德也不至于着凉感冒。玛利亚姆正在和面，他想做炭火烤面包，并叮嘱阿拉德不要去打爸爸。现在玛利亚姆已经意识到了问题，想改正阿拉德之前养成的不良习惯。达利家原本就有取暖炉，只需从平房顶上拿下来，仔细清洗一番，再重新安装好就能用了。玛利亚姆向来爱干净，她把放取暖炉的支架用清水冲洗了一遍。自从妈妈重新回来后，阿拉德就变成了妈妈的小尾巴，总是喜欢待在玛利亚姆身边。他也拿起水龙头开始冲洗自行车。妻子重新回来后，达利心里格外高兴，脸上也多了笑意。他正在修理烟囱，一家人终于又团聚了，日子过得和和美美，遇事有商有量，生活才更踏实，也更长久。阿拉德攥着自己的照片和妈妈炫耀，日子过得真快，一转眼阿拉德已经长大了。从阿拉德4个月大起，达利便独自扛起了照顾儿子的担子。后来虽历经波折，好在如今日子总算又归了平静。玛利亚姆也一心扑在日子上，跟着达利安安稳稳地过。达利倒没什么大毛病，只是妻子把里里外外都打理妥帖，他便渐渐懈怠了些，多了几分懒散。建房时，烟囱就已提前预留，每年取暖都固定安在同一个位置。玛利亚姆前段时间便和达利出门拾了不少干柴，堆在院角。今年过冬的柴火已足够，不必再愁。夫妻俩一起动手，将取暖炉稳稳装好。待到寒风凛冽，天气不佳时，一家人便能围在屋中烧起柴火取暖。爸爸点燃取暖炉，熊熊火焰在炉膛里跳跃，热浪裹着暖意缓缓漫开。阿拉德见了，赶忙伸出肉嘟嘟的小手，学着爸爸的模样，小心翼翼地凑近炉火。
玛利亚姆特意端来一壶热腾腾的红茶，又为阿拉德拿来几样小零食，轻轻放在他手边。他自己也有些饿了，一上午都在忙前忙后，不是整理屋子安装取暖炉，就是洗洗涮涮，这会儿便也坐下来，拿了一块点心垫垫肚子。阿拉德正和摄影师玩着打棍子的游戏，笑声在院子里清脆地回荡。平日里，这小家伙总能从最寻常的事物中寻到属于自己的乐趣，即便没人陪伴，他也能一个人玩得专注又开心。看到妈妈要在院子里点燃火堆，阿拉德也赶紧去帮忙。他特意取来干柴，并一根根地放到了烧烤炉上。看着阿拉德懂事又利索的模样，玛利亚姆常常忍不住夸他几句。随后，他蹲下身，将火堆点燃。接着，他把之前做好的大饼一张张揭起，仔细地重新码放整齐。这些大饼是他们家日日离不开的主食，承载着最朴实的生活滋味。这些日子，他不在家，达利和阿拉德一直住在奶奶家。如今他回来了，一家人终于又回到了自己的屋檐下，重新拾起锅碗瓢盆的烟火气，踏踏实实地开启属于他们的新生活。看到妈妈正围着火堆做烤面包，阿拉德立刻凑到跟前。妈妈回来后，阿拉德的一日三餐有了准点，总能尝到妈妈新做的当地美食。玛利亚姆不管是揉面烙饼、做烤肉，还是打扫屋子等，样样都做得利落又贴心，成了家里最让人安心的存在。阿拉德也是毫不掩饰自己对玛利亚姆的依赖，刚刚还表达说自己很爱妈妈。此刻，炭火正缓缓烘烤着面饼，面包的表皮略显焦灼，模样朴实，甚至有些粗糙，并不起眼。但这样做的面包，内里柔软劲道，咬一口，麦香十足，朴素却格外动人。这便是家的味道，也最暖人心。玛利亚姆将烤好的面包轻轻掰成小块，加入了黄油。她耐心地翻动、搅拌，让每一块面包都裹上一层薄薄的油光。麦香混着奶香，原本略显干硬的面包，此刻变得柔润酥香。达利取水回来了，回到家就有热乎乎的饭等着。食物虽朴素简单，不过是一碗拌了黄油的面包，但也是平常日子中踏实的幸福。本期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